豆豆又死了。谁放电视的？自己站出来！老子杀了，怎么了？就是老子杀的。你这么嚣张，头疼啊！操！我他妈下场还不杀他？不打！知道胖子没死了，知道胖子没死了。你不光今晚死，你明晚也死，你后天晚上也死，你爸爸晚上必死。对的，对的，这个知道帮谁杀的？你们队友谁杀的？他们都是老子杀的。啊，还有装逼的。你怎么开外挂了？他一下双杀啊！他是三杀疯了就。哎，我操！哎，我操！江哥吗？又可以多见一个。我就问上一把哪个逼没笑的，我们都贼。是这样啊，我刚才笑出声来了。我告诉你，托你没笑，都托你。我托你确实没笑。妈的，老子没有笑。哎，子老八也没笑。那他们是这样，我们先打赢你是一了。不要分票，等一下，不要分票，票谁？我们是这样，我们可一个听他们笑声，好吧？托你笑一声，听一下。迪亚老师怎么笑嘛？啊！我第一个晚上，是哪个？他们都不笑，操！你摁的喇叭怎么了？你摁的喇叭是什么？你摁的喇叭，你在自己面前最近是喇叭呀，周哥。好，那头皮子干吧，皮子干，头皮子干，兄弟们，头皮子干。Hello， 头皮子干，啊，头皮子干，头皮子干，出个毛！哇，好兄弟，把新哥出了，新哥的头了，新哥的头，你出个毛，你已经没了，拜拜。哇，出个出了，投的谁呀？我操，周哥，投周哥。你别撑着了，毕斯盖，赶紧往自己投。我票我自己，我听不懂你们在干嘛。默默，你还不票啊？毕斯盖是狼，你还不票吗？默默，票兄弟。默默还不票？可以。你他妈不在这，投默默，投默默。你是狼吗？别搞破坏啊！别搞破坏。不是啊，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听我说，我觉得这样草率了，你们看一眼。什么？发生了什么事？你们看一眼，来。你没事了，你没事了，兄弟们，别搞破坏呀、啊！走，老子肯定砍你啊，周公瑾！蓝大飞，你哪里跑？哪里跑？马上一边给蓝大飞打倒一下！操！年轻人，蓝大飞是狼啊！不，你没事了。你放屁！刚刚那个人是托尼杀的，他没笑。这把，我说实话，我怀疑你们不是他，为什么？刚才他装下一段可能不是他，幻影兄弟。我吐了。托尼美，不要问我。蓝大飞刚刚是自杀，真的。是，他掉坑里了，兄弟。我票中过你了，我掉坑里了，死坑里了，好兄弟，真的。刚才你美他。队友死了，怎么笑这么大声？真的很恐怖。他妈的队友死了，比谁都笑得开心。我操！这个谁是狼？默默，刚才默默没挣扎了。默默是狼。对，我是狼，偷我。真的假的？截个图发在群里看一下，兄弟。谁是狼？自己站出来，我已经知道谁是狼了。哇我也知道了。哇，兔里，我是狼。我也是，周哥我也是。我们三个狼，你把我们三个狼包围了，怎么你？都是狼，我是狼，我投自己的，好吧，大哥，是你这把哈。投默默，兄弟，投默默，投周哥了，我投周哥了。投默默。他妈的什么鬼？他们周公瑾是不是狼？周公瑾，托你是狼。哎呦，我疯了！快，我说的怪不得这个逼他妈问老子有没有笑。你弄我，你弄我，我是狼，我操！